香蕉雪糕，你做梦都想不到，把香蕉拍一拍就可以做出征服家里小朋友的夏季解暑美食。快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！香蕉去皮后，把它切成嘴巴大小的块，香蕉皮一定留着别扔。再把香蕉块放入搅拌机中，加入1勺白糖，倒入1盒孩子不爱喝的纯牛奶。家人们，如果您有缘刷到这个视频，能不能麻烦您帮我点个小红心，支持鼓励一下？非常感谢大家！搅成这样细腻的米糊就可以了。准备食品级材质的雪糕模具，耐低温还很容易脱模。香蕉粉浆倒入模具中，盖上盖子，最后插上小木棍，放入冰箱冷藏5小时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香蕉雪糕软糯香甜，还解暑。我儿子一次可以吃5根。